以前我总不理解，为什么有人能坐在水边一整天，就为等一条鱼，风吹日晒，空手而归是常事。我在湖景的酒友就是这样的人，他放弃打拼大半辈子的台北生活，回到故乡。晕船的他每天坐在海边，一竿一线，静候潮起潮落。我问他：“你坐一天不无聊吗？”他指着眼前无垠的海说：“面朝大海时，我找到了内心的平静，收获多少并不重要。”会不会我一来了，我的酒友就钓不到了？上来了，上钩了，这么快？刚甩下去就上钩了。哟，这是什么鱼啊？最爱啊！我的最爱。那个臭猪肝那个啊！啊，哦，这个是有毒的那个。来，你用来冰一下，你用来冰一下。那个要擦掉。来。哦，这个是臭肚鱼。这个刺就是在这里啊！你看，嘴巴给它拉了。呀！我给它拉了，我 Q， 往我 Q， 有没有？它这个都很恐怖。这边全部都是的。这边全部都是毒刺。这里还有一个这个全部刺到会很痛很痛。就是会麻痹神经的那个。对，神经毒的。所以吃一口臭肚鱼干不容易啊，很危险哎。看你有多毒。看有多毒。你连臭肚鱼干都吃了，表示你比他还毒。我比他还毒。哦，他给收起来了耶。对，他可以收起来。他那个鳍是可以。哦，慢。我都不怕他。哦，你不他，你好厉害。因为我比他毒。你比他还毒。这叫河豚的那些。哦，这是河豚。有刺的那种。河豚。它走下。身子比较大一点。哦，这是什么鹦哥？鹦哥。哇，好漂亮。好漂亮。身子比较大。哇。刚钓起来很漂亮哈。嗯，超级无敌漂亮。这个上面是个网，网里边要放那个诱饵，然后撒下去以后它就会散开，里边塞满诱饵，就是什么牡蛎壳啊，各种东西打成一起，然后加点颜色，然后下去它就会散开，然后就会来咬钩。刚才才丢下去1分钟不到，30秒、20秒，这个鹦哥鱼就上来了。今天的休闲娱乐结束。我还没有啊，对，我们要出海。中午中场休息一下。天呐，亮哥早上去钓的红心娘鱼，好厉害呀！呀！钓那几条好厉害，钓那几条。哇，好漂亮！我们的酒友把他刚才的收获带来给秀珍姐。你那钓鱼有情商啊？在拍渔夫吗？对呀，让大家看看晚上和白天的区别。哇！应该晚上找一只给你试试看。好，找个嘴。就他了，穿上他的专业家伙事儿，要开始杀鱼了啊！我就是不会去外面批发来卖，不会，都是新鲜的，都是这里的人弄的，我才卖。哦，这边现在就要开始准备水了，准备水杀完了要冲洗干净再急冻，这样才不会臭啊，才不会臭。真忙，每天都好忙。我刚刚跑去真空，他钓回来，我赶快就跑了。而且不仅要杀鱼、处理鱼、冻鱼、处理订单，还把我们的生活安排得井井有条。小事一桩。嗨，小卷，小可爱，他又来了。雨林这样像雪花飘的那种。雪花飘飘，北风萧萧。和时间赛跑，保证最新鲜。是磨刀霍霍。随便磨2下。哦，他们喜欢吃鱼鳃。哎，直接怪不得他们跑过来了，就直接就丢给他们吃了。那个喂猫，这个当肥料。
所以玉米才会那么好吃。哦，这个是当肥料，这是什么肠？对，肠啊，胃啊，对，当肥料。对。所以秀珍姐这边都是把鱼鳃清理得很干净。对，鱼鳃没有弄，人家不敢吃的。对。要去准备。立马冲干净，立马清干净。所以我们来根本一点腥味啊、臭味完全都没有。这个抠完了就可以急冻了。入嘴的东西绝不含糊。一定的，一定的。这个是什么鱼啊？臭肚啊！啊，这就是臭肚。你的臭肚鱼干本干，所以这臭肚鱼经过了秀珍姐的手以后，就变得更清秀了耶，变得萌萌哒。刚钓上来的时候，感觉刺很多。手套也洗干净，洗干净，再冲干净，再冲一遍。真空急冻，整个过程也就是10几分钟的事儿。哇，富贵对于这个过程非常的好奇。尤其是那个抽真空，他每次都要来看，他觉得好酷。走，开门，冷冻库。哇！你看我们的酒友钓完了鱼回来，肚子饿了，回去吃饭去了。盐焗猪心，我的妈呀！秀珍姐。每天很快乐，我喜欢料理。每天做好吃的，不同的好吃的给我们吃。你讲啊，我要给你卖公亮哥干么？哇，我们睡觉还这样子啊。这个是姑姑种的胡萝，超级鲜甜，我天！这是我刚才首映的时候，富贵一直在首映室里说，我已经吃了3条了，已经吃了2条了。亮哥新钓上来的红心洋鱼，你在说什么？你刚才说什么？没有，我说花花很漂亮，又可爱，哎呦，明明刚才就说我们出海之前让亮哥先去拜拜，带着我出去。我们这里叫做熟了，俗了，真的。你刚才明明不是这么说的。流氓，我们要去钓鱼了哟，加油，给我加油。哦。好，谢谢，我一定会钓上鱼来的。啊，赐予我力量吧！加油！一定能钓上鱼来的。要解除那个魔咒。别解除魔咒，好。啊，激动！刚才秀珍姐说，你们要不要带着冰上去吃啊？富贵说，我们是去钓鱼的，不是去吃冰的。他感觉他很有自信啊，很有自信能钓上鱼来。啊！你知道吗，富贵？亮哥专门找全海域最好钓的鱼，让我们去体验。这要是再钓不上来，对，不要说嘛。哎，刚才阿华还说让亮哥去拜拜先，因为带着我出海，很有可能就看我捂这么严实，但是其实我的脚已经晒出夹脚拖的痕迹了。我们和这些大哥呢，还有亮哥，在这里看着海，等待及时再出海钓鱼。亮哥，及时已到，是不是亮哥？上科技了啊！
晒。在海上相遇了，这个中间这个小黑点就是华哥。今天我亮哥要给我下狠钩啊！这一个钩上一个竿上6个钩，总能钓上来一个的。吃虾仁呢？对，这叫口虾，就是我们今天吃的那个，昨天的今天。哇！这里就是爱吃这个，这是咱们中午吃那个是吗？对，这个虾仁就是我们中午吃的那个炒葫芦的那个虾仁，但我们吃的是晒干的。然后这边的鱼最爱吃的就是这种虾仁哦，他们很懂吃，所以我们下重本儿，下重本儿，就为了让我钓上鱼来。放到底。这底好深啊！这个就是在吃了，哦，要6个都咬钩才是。哦，这肯定是咬了，这肯定是咬了。看，让它吃，让它吃。哦，把6个钩都吃了。哦，就给它吃，多吃几口。哇塞，好厉害啊，富贵！拉上来看看，你拉呀！别着急，不能拉太快，不能拉太快。来了吗？哦，你这个都没有那个，你是直接纯手工啊！你好厉害！这么多，2条，喂，哇塞，富贵你好厉害啊！3条，哇，漂亮哦，有刺，再放这个，哇。哇，这个有点太爽了，早上呢别急，线放的长，应该有2条以上，至少2条，我觉得。有点大呀。啊？大的。啊！3条。3条。啊！我们现在要到另外一个钓点去。3只，哇！天哪，这真的是从面里落下去。3只，我有3只。华哥在远处钓，我们在这边钓。今天真的是觉得钓鱼好简单啊！亮哥特意给我们机会钓红盘，说这是最好钓的鱼，丢下去就有。华哥在远处。钓了吗？你要收钩了吗？最少3条。最少3条，这么牛逼！我准备冲击4条。有吗？怎么收这么慢呀？上来了吗？哇，
还是3条。那3条，这3条比较大哎，比我钓的刚才那3条大。对，我只能说今天我才真正的体验到钓鱼的乐趣。哇，5条！富贵你好厉害呀，一下钓5条，这是今天的大满贯啊！我靠，太酷了！富贵刚才在吹牛逼，你再吹一遍。我不在乎钓没钓上来，我在乎钓上来几条。哦，钓上来已经不重要了，主要是他要一下要钓上来几条，他现在在乎的是这个。3条以下就算没钓上来。3条以下就算没钓上来，哎呦！这个对于富贵来说就是没钓上来，他就很失望。不敢钓太多鱼，怕秀珍姐骂，因为钓太多她还要去杀。我这一竿超重的，不知道有几条，看看。啊，这重。很重，这超重。哎呀！哎呀！太厉害了！咱举着鱼没钓上。这个很贵。这很贵吗？朋友们，这是我钓鱼生涯的巅峰啊！巨大一条石斑加2个这个小红盘。亮哥在给华哥显摆我钓的石斑，我钓的，超厉害！显摆一下，好贵啊，好棒！这一个石斑够我吹牛吹一辈子的。是今天最佳啊，今天最佳，除了那个石斑以外，这是第2佳，一钩5条，全是墨，身上全是墨。亮哥超级厉害，超级敏捷，徒手捞小卷儿，徒手捞，我刚才没有录下来，但是一下就捞上来了，好厉害！今天超级无敌大丰收，钓鱼钓到麻木是一种什么体验？太厉害呀！哇，好厉害！哇，天哪，这鸟好厉害呀！Moon in the sky, I'm looking at the moon in the sky. This shouldn't come as a surprise, but I can't sleep. 原来钓鱼从不是单纯的等待，有人甩竿的瞬间享受的是破风的爽快，有人凝视深海时感受到的是自身的渺小，有人与大鱼搏斗追求征服的快感，也有人空手而归，却在夕阳里学会了释然。大海虽无声，却在沉浮之间教会我们找回生命最本真的韵律，不急不躁，不贪不忘。就像那只随波浮沉的鱼漂，既顺势而为，又始终坚守着自己的位置。超强壮的亮哥，给大家展示一下都是怎么往回背鱼的。对，出去打鱼，丰收归来。流氓，谢谢你啊！你今天赐予我力量，我们大丰收哦！哎呦呦，哎呀呀！秀珍姐，快来快来！没有晕船。把那个，我钓了一条大石斑呢，魔咒解除了，超厉害的！我光这一条石斑啊，光这一条石斑我能吹牛一辈子。你可以把它开卖了。开卖。谢谢你，谢谢宝贝。它是干嘛？它还有小卷呢。哇哦！结果你们哟，
你们有钓那个吗？哪个？什么？你们有钓这个吗？这都是我们钓的，你也有钓？这就是我们两个钓的，真的那么厉害？这个，这个，这个叫脚布。你要去哪里呀？我养它，我养人家啊。看看看，哇哇塞！我们钓的时候我就说秀珍姐会骂我们，会杀鱼杀不全是秀珍姐的工作量。这个我可以帮您杀了吧？您给我个机会，我自己钓的，我自己杀。我跟你讲，来，你们先吃点心。还有点心，哎呀，宝贝！玉米。最后2颗，最后2颗的。还有2个月呢。对，还有1个月。哎呀，那个，要盖起来，要不然它会蹦跳出来。那个章鱼要跑了。章鱼要跑了，然后像外星人有没有？喂，你要去哪里？还有小卷，还有好多小卷，亮哥掉了好多小卷。哎呀，等一下啊，流氓，待会儿我们杀鱼的时候再给你吃。回来还有好吃的玉米吃，玉米酱好好吃。哦，我今天真的好爽啊，超级无敌爽，秀珍姐，魔咒了啊！真的，我们光这一个。你到国外去哪里就是遇上不对的人嘛。我今天那个石斑巨大，在哪里？在里边，在最里边，超级大，装进那里面的称不上巨大吧？巨大就装不进去了，好不好？哎呦嘞，这个人，我还钓上了一个迷你宝宝石斑，然后放回去了。哦，太小了。秀珍姐，我到最后钓鱼钓到麻木了，就已经觉得，哎呀。怎么又上了？都是你。等一下，我帮你刮鳞啊。流氓，等一下，今天先给你吃，因为是你的功劳赐予我们力量。我走之前还跟他。好了，等一下，这不就是先给你吗？你们真好命，都吃鲜鱼。知道了。还要刮鳞给他嘞。我靠，一整条啊！对啊。我呦，整个拿走！我靠！亮哥的小卷，徒手捞的小卷。好厉害！那明天高香你看这多鲜啊！被啃了啊！什么东西？哦，被这只啊？被这只？不是。阿笨被谁吃的？哦，他们在打架。他们会把吃的剩下尾巴啊？很饿哦。吃的剩下尾巴，剩下那个尾巴。钓到最后，我们感觉我们就是一个无情的钓鱼机器。哦，这个。他抛的。给他脚给他。哟。这个勾下去钓这个很好。是啊。都咬不动，永远都在。永远都是在。这个钓鱼特别好，永远都咬不动。石斑也很好。大丰收。打破我的魔咒了啊！以后看看谁还敢笑我，谁还敢说我。顿时我感觉我说话都硬气了。不晕，一点都不晕。哦，这是个什么鱼？这个叫学名啊，咱们钓了4条这样的。对，4条。这竹荚鱼啊，这日本也都生鱼片啊。都生鱼片。你看哦，那么厉害，还活着呢，还活着的。把它弄起来。这是啥蒙的呀？白蒙的啊！哇，这个还不简单，这只一定是一定有身体有一点障碍啊。秀珍姐说，这个石斑鱼肯定是脑袋智商有问题才会被我钓到。这个石斑鱼我就应该拎着，然后在咱们群里假8块、6、8块，就跟那个谭仔鼎那个拍卖鱼一样，咱也拍卖。对吧？鸡巴，对，6、8块。
勾在。哦，这个也会有那个勾勾刺，所以都要清理干净。你看这边有没有？嗯。你看，这全都是秀珍姐的劳动力，2大筐，2个都上手了。2个上手了。练啊！帮忙，这么多鱼，我为了早点吃饭。这么多鱼，秀珍姐自己处理完，我们这都几点了？去讨海辛苦，我回来饿了。对，回来饿了。真厉害嘞！你们2个真的很厉害，厉害。 5倍呢，你那么钓了该5倍呢，哇，一串芦苇这样子哦，哎，厉害哟！长不长？一个那个一个竿上有6个钩，超级那是师傅厉害，好不好？对，朋友们，谁要是买到这个鱼里面有点鳞的话，那是我刮的啊，那是我刮的，大家不要介意。摧毁我的招牌，我摧毁了秀珍姐的招牌，拉低了她的这个质量，这是怪我啊！但是真的好爽啊！我天哪，刮鱼鳞好爽！太开心，洗香香了。秀珍姐还在忙，然后我现在要去看我们酒友钓软丝，她白天钓的英哥鱼和臭肚鱼。现在刚才我们回程的时候看到她在堤上钓软丝，我现在过去看看她收获怎么样，顺便跟她吹吹牛。哈哈哈！我的牛吹完了，还约好了今天晚上的酒局，还说好了明天给我钓马鞭鱼吃。我回来，秀珍姐都已经处理完所有的鱼了，又开始抽真空了，好厉害！哇，我都已经抽完了，这么多！劳动成果们，看，按大小已经抽好真空了。很清秀哈。哦，不是美人，鱼界的美人，鱼界美人，真的。我们煎可以焖苦瓜，苦瓜很甜，这样就又有鱼又有菜。哦，哦，我的石斑，对，压完了，清理干净，压完了以后就显得好高档啊。钓的石斑今天，对，放1整年都没关系，对，都不会，因为都是新鲜处理的呀。早上我酒友钓的英哥鱼，现在吃，然后刚才我们钓的红盘，哇，立马煎，立马吃。这蛮贵的，蛮贵的，就肉它的骨头是软软的，怕被遮到，所以这1公斤都上千块。哇塞，今天是煎鱼全宴呀！然后带鱼，这是它的尾端而已哦。哦，尾端那么粗，大概这么宽，它的中段大概这么宽。带鱼的尾部都已经这么宽了。每天都有菜有汤，都有新鲜的汤，新熬的汤，排骨、笋。对，来，晚饭4种鱼。秀珍姐说：“哎呀，家常菜啦，谁家家常菜？一晚上吃4种鱼。”是盘子钓的盘子鱼，盘子钓的盘子鱼。哎呀，怎么说？来嘛，本盘子要尝尝本盘子钓的盘子鱼。我靠，太鲜了！怎么这么好吃啊？您这个有做调味吗？有用，抹一点点盐啊。我天哪，太好吃盐巴了！而已。台湾煎鱼都是我弄的，怎么样？好吃，无敌好吃！会不会很咸？不会，超级下饭，简直了！全宴。你问他就知道。啊，这个鱼好吃啊！喜欢吃这个，但我来他们这边怎么就，哎，你们这个鱼怎么没有味道嘞？我在台湾吃一辈子就是那种味道，这里没有。这里没有那个鱼腥味。水味。哦，药水味儿。但是今天的菜都是太好吃了。就是没东西吃到一种，不知道是什么东西啊，不知道是珊瑚或是什么东西，就是有一种很奇怪的味道。我们这里的人超讨厌。是吗？好像药水的味道啊。药水的味道，所以只有澎湖本地的人就知道，像我吃到药水，我都尝不出来是药水味。
我们两个还在想说以后怎么吃海鲜啊。1000块，那只英格鱼。这个英格鱼啊，这个比较小的英格鱼啊，在餐厅。法是用破布子。破布子蒸。对。来，早上我酒友钓的英格鱼。这种黄色的。好吃啊。你什么都好吃，特别好吃。这种黄色的最好吃。这种黄色最好吃啊。他们这叫芋鱼，芋头的芋。芋鱼。他们上次你说我看到那种不是这种。哦，我们上次吃的不是这种颜色的。这个还不好吃。哦，英格鱼分不同的，然后这个是英格里边最好吃的。而且我觉得秀珍姐就蒸破布子这个。我们马工有人在收。啊，马工有人在收。比较贵。哦，比较贵。因为这个比较好吃。真的好吃啊。其他有了，你们吃的那种，最不好的，没人要的，最便宜。哦，那我们还是在海鲜餐厅吃的呢。被骗了。咱们这也太丰盛了，秀珍姐。可以这样的吗？家常菜，这么厚，这个肉。流氓在远处默默地守护着我们，他已经不在意我们现在吃的这个鱼了，因为他今天有整条的鲜的活的红盘吃，所以现在吃饱了。华哥的钓点都是从亮哥这里得来的。今天带我们去钓的这几个钓点，就有那么多鱼的，都是这么多年亮哥的经验找的钓点，然后标注在导航上的，所以今天我们才能有机会有大丰收。这都是渔民的经验。然后要拉1个小时。啊，拉1个小时啊？对，为什么呀？因为它吸干了，吸干吸鲜。哦。就让慢慢烤一条要烤1个小时。太大了嘛，所以它整个小了，电动对我们说啊，我们钓一次拉一下，就说它一条10几斤的上来。对，我们今天就是完全就是下去就捞上来，下去就捞上来，就都是鱼。然后可能过半个小时的咬口没有那么好了，亮哥又换一个地儿，又是下去就拉上来，下去就拉上来，超级爽。所以咱们每到一个新点，你看那个鱼就快了。对，真的，到最后我就觉得我是一个无情的钓鱼机器。毛毛，你看他们眼睛现在超亮。毛毛，白天都一条线。他今天是吃鱼吃爽了，就吃那个竹夹鱼就不见人了。对，还有分比较亮跟比较扩散、比较集中的。好，对，都要非常小心。灯啊！我压后走，我压后。秀珍姐说这个很好吃哦，然后把它，这个也收了，不要，这个不好吃，这个不好吃。